这要看就是说打鼾是怎么产生的，产生的原因是什么？打鼾呢，是因为我们的气流是要通过我们的鼻腔、咽腔、到我们的气道，它这样一个过程。如果这个哪个过程出现了一个阻塞，或者是我们的神经不发放冲动，让我们这个咽部，这个气流没法通畅的话，那么呢，我们就会出现了这个气流的阻塞。气流的阻塞呢，对人是有危害的。那么人是要反抗它的，他会用这个各方面的这个力量把这个气道打开。那这气道打开的这个过程，在局部产生的这个肌肉的震动声音，我们就叫做鼾声。但它呢，往往是在这种睡眠中发生的，因为白天呢，人是警觉的，所以气道呢都是开放的，只有在夜间才会出现气道的关闭，会出现打鼾，所以都是晚上打鼾。